姐妹们平安。平安。在教会里面，你觉得什么最开心？我觉得是最开心的是看到人心得改变，而且透过祷告，他能够经历圣灵的同在，在聚会当中，他被神的爱、被神的灵他所触摸，因此他内心里面的这些的问题就得着了解决。所以在教会当中，我们需要有这一些云彩般的见证。在诗篇145篇第7节，他说：“他们纪念你的大恩，就要说出来。他们纪念你的大恩，也就是说，我们遇见神，就是说经历从神而来的美善。我们不是只有单单的说感谢主，神这样子的能够与我同在，他帮助我。我们只是放在心里而已。”这样子是不够的，我们需要为主挺身而出，做美好的见证。这个美好的见证，最终的目的是为了什么？为的是要来荣耀神。跟我说荣耀神。荣耀神。所以你看，我们教会在今年我们开始有一些不一样的改变，因为今年教会年度主题是突破自我，教会要进。我说。我们每一个人，我们需要突破。最大的突破是牧师需要突破，因为牧师的格局会成为教会的结局。所以我今天没有突破，没有更新的话，教会永远是这样子。5年、10年后再看，还是这样子。不是说只有维持现状而已啊。当人心越来越没有经历神以后，人心就开始会冷淡退后。所以圣灵它能够点燃我们内心的这一个火，再度的被点燃起来，再度的被挑旺起来。Amen。所以在这几个礼拜，我就发现到有很多的圣灵的一个作为，我们需要把它诉说出来的。可能有一些人他有经历，但是牧师没有问。我希望说我们每一个聚会都是一个经历神的聚会，好不好？当你经历神的时候，可能我不会去问你，你主动的告诉我，不是要凸显哪一个人厉害，我们要凸显我们的神非常厉害。跟我说，我们的神非常厉害。我们的神非常厉害。我们从来不会高举人，我们要高举神。见证是要高举神 ，Amen。所以我昨天晚上我就在问几位姐妹。所以他们在祷告的当中，他们经历到神的帮助。所以我鼓励他们可以为主站上台，为他来做见证。好，我们先因为我有听到就是结语结语他在上个礼拜我们会后，我们现在都有一段时间给圣灵自由运行就说让圣灵能够来做工。然后结语他今天早上去台北找他妹妹。但是现在我们弟兄姊妹他们灵活度实在太厉害了所以有些人他都安排下午我希望说弟兄姊妹在宜兰的我希望像我们这一些你们都是将跟你旁边人说你们是将，你们不是兵就是说有一些人我觉得说他属灵的一个生命可能是刚开始他要往前。那刚开始要往前，他的属灵的生命、属灵的胃口就是这样子。今天假如说牧师说，你早上也要来，下午也要来，那可能对他来讲，他会有一种的压力存在。那某一些人他是适合，他就是，例如说他在宜兰，他就选择在宜兰聚会。我觉得说这样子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安排。但是你包括少康包括慧婷这些都是元老级的你看来教会很久了教会的话，我觉得说我的观念就是要让神更多的来使用我们每一个人我们就是营造一个神同在的一个居所，就是他的教会。我们在宜兰这一个地方，我们要让圣灵能够来做工。在做工的前提我们需要每一个人有这样子的看见所以我们每一个人说主我愿意让你来使用。而且我们在宜兰的开拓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服事的一个岗位，我们一个服事的一个平台，Amen。也不是说每一个人都来到这个敬拜团，说我要来办唱，我要来干嘛？什么都可以做，包括招待，楼下楼上各方面都可以做。
师母就问我说，可以安排哑铃执事招待吗？我说哑铃执事啊，他什么都可以的，你就跟他安排，绝对没有问题的。我就说每一个人什么都可以做的，包括你看我们哑铃执事，他也可以煮爱宴啊，他可以带小组啊，很多都可以做的。所以我们每一个人的服事啊，不是选择自己的喜好，我们是全方位的服事。跟我说全方位的服事。全方位的。所以今天下午就会在这一块跟大家能够来分享的更清楚。我们先请这个玉娟，玉娟刚走过来又走回去了，又听到牧师又继续讲，所以我们请玉娟，带杰儒是谁啊？带杰宇来分享。好嘞，昨天牧师老在跟我说，有没有在我们小组里面有没有弟兄姐妹有在这里祷告之后有圣灵的感动？我想说，好像真的有是结语，然后我又打掉一个结语，所以我觉得当我们来到前面的时候，我的感动是真的要有一颗渴慕的心，不要有一个仍然还是曾经相信的心，而是现在是的永远相信的神那个神迹就在你的生命当中。那个结语说，上个礼拜牧师讲到，刚好是跟过去的伤痛是有刚好是讲到他那一块，因为结语在小的时候到现在还是一样，每一个人当你有一个伤痛的时候，他总是会一直深藏在我们最心深处。当你想到他的时候，就会忘了这一位神，就开始用自己的方法，就说我又开始害怕，他又躲起来，又开始有点害怕去见神。然后后来那一次他又来到教会，很奇妙的牧师刚好在为他按手祷告的时候，他那个伤痛，不知不觉神又开始去医治他。他说不要再为这个伤痛流泪，他说神已经把它拿走，已经拿走了，是的思想真的要改变到神的面前，神是一直爱他，说他去掉眼泪，然后就很喜乐。他说很不知道怎么搞，每天都非常的喜乐，所以他今天礼拜天特别想说去找他的妹妹，自己的妹妹说要找他，我就跟鼓励他说，我们台北的真道教会也不错，先去主日再去玩。他说这个建议不错哦。我说一定要先主日，你排礼拜天出去，但是一定要到那个地方主日，所以可以哦。他就说我们一定会先去主日，然后再出去走一走。所以他说他现在非常开心，他要一直想尽办法去传福音，然后那个伤痛，他说再也不要再有那个伤痛，因为一直有他的话，你永远是不会快乐，永远不能喜乐。所以我就说哇，好棒！我就说真的是来到面前，真的是要有一颗真的是渴慕的心。然后再来就是我的感动是，当我们还有感觉的时候，我们真的要好好的来爱这位神。当我们走的时候没有感觉，你想要再做更多的事情，那就真的没用了。所以趁我们有呼吸，我们有感觉的时候，要多做一点。Amen。哈利路亚。在前2天，结语他就赖给我，他赖的内容是这样子的，他告诉牧师说，他礼拜天要去找他妹妹，然后他爸爸，因为他原先他爸爸会找各样理由，不要让他来到教会，例如说爸爸是个医生，有在开诊所，然后常常用这一个借口把他留在诊所里面。就不让他去参加小组，不让他去参加主日，有种种的这一些的百般的一个属灵征战在。但是在这一段时间，我们看到结语他的坚持，而且爸爸印证到结语他的生命改变非常的多，而且他告诉结语说你要不要也邀你妹妹去教会？邀你妹妹去教会啊！而且这是一个非常美的见证。原本是拦阻他去现在发现到他去教会怎么改变这么多还鼓励他说带他的女儿他的妹妹能够去到教会我们拍场将荣耀归给我们的神。无论是玉娟他提到牧师祷告，还是任何人的祷告，我觉得我们靠着自己，我们没有办法做什么。我一直强调，我们只是一个流通的管道，我们是一个器皿。若不是神与我们同在，我们没有办法做成任何神要做的事。所以这一些都是神在做的 ，Amen。再来我要请这一个心理
哦，心里感谢主。哦，生命的见证是很自然的，昨天就有告诉你的，不是临时跟你讲的来。哦，心里就说夏恩啊，因为我曾经讲过，我觉得透过他讲比较真实。哦，来，今天我们拍掌欢迎辛苦。我是代表夏恩来分享的，感谢神。其实我昨天有跟夏恩讲，你明天要不要上台分享一下你上一次祷告的医治的见证啊？我就这样跟他讲，他说为什么是我？我说很好啊。以后他就跟我讲说啊，那这样子哦，天上有没有财宝？我说有，你只要有机会上台分享哦，你都会有财宝在天上哦。他最近一直跟我谈论那个天上财宝的问题，这样子。好，然后他还是说可能不好意思，所以说我说好吧，那我就代表他上来。在他上个月，他那时候莫名其妙一直肚子痛，每天晚上都痛到他没办法睡觉，然后他也不知道为什么。那我就跟他说，那你就祷告上帝。那我们在家也是有祷告，直到礼拜5那一天，我们来参加那个祷告会，那就每个弟兄姐妹都帮他按手在他身上祷告啊，然后还有牧师，然后晚上回到家，他就说我要试试看，这是真的吗？看看哦，真的会好吗？哈，我说会啊，上帝会医治你。结果隔天早上起来的时候，他居然说：“我肚子真的都没有痛了耶，昨天晚上都好好睡哦，都没有痛了。哇，那个牧师怎么那么厉害？给我按手，我就都不会痛了。”我说是上帝的能力，只要你祷告，你就会得医治。然后他现在只要像我上个礼拜人很不舒服就感冒，然后他就开始给我倒水给我喝，然后又给我盖很多棉被，我们家床上3条棉被，他全部都往我身上盖，然后盖一盖就按手给我祷告，我就说感谢神，这个孩子有经历到祷告的大能，所以说他现在就是说只要有事他就会祷告上帝，感谢神。对呀，其实那一次我回想在上个月在祷告会不是只有牧师为他祷告，是大家同工都为他按手祷告。我觉得说这是一个非常奇妙的一个经历啊。就是说在圣经里面，他很清楚的告诉我们，在马可福音16章17节说，信的人必有神迹随着他们，就是奉我的名赶鬼，说新方言，手能拿蛇，若喝了什么毒物也必不受害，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你相信这个应许吗？手按病人就必好了。而且他提到不是传道人，他是信的人，所以我们每一个信的人，神会使用我们。我一直强调，不是人厉害，不是那一个布道家厉害，不是那一个大教会的牧师厉害，而是我们的神厉害。Amen。如果没有这位神，真的什么都不能做。Amen。最后我们请燕君来跟我们分享。因为在礼拜天那一天因为燕君的话，他是一个受到帮助，他就会马上在LINE里面他做一个分享。那我们来听听燕君在祷告以后，他得到一些的帮助的一些的见证。拍掌欢迎他。哈利路亚。感谢神，我们的教会是一个圣灵工作运行的教会。那上礼拜的信息，牧师的呼召，我回应的呼召是，觉得好像已经忘记那个，就像在圣经后面的起初，就是对很多教会提供，你要说忘记那起初爱神的心了。对，然后我觉得我最近的状况就有点像是这样子，因为就今年我的喉咙突然莫名其妙的。就是生了一场病，然后我现在也没有办法做我最喜欢的，我没有办法唱歌，我现在喉咙是没有办法正常唱歌的，然后就突然觉得说做什么事情都力不从心，我觉得是神你不要我了吗？神你不要用我了吗？你不让我唱歌，那
祷告，我很习惯要唱诗歌，习惯弹吉他或什么，我就觉得离神的关系跟神的关系越来越远，然后开始觉得祷告好像，我不知道我在跟谁祷告，我不知道神你真的有在听吗？我不知道在灵修的时候，我在读圣经的时候，我开始感觉好像失焦了，然后就一直变得是感觉好像是一个宗教形式仪式一样，可是我一直很希望很渴慕能够回到从前这样子的对神的渴慕、对神的渴望，以及被神这样的触摸。然后，所以就是当牧师做这个呼召的时候，我也不管多可能。牧师说我是常驻，就是要帮忙下去祷告的管工。可是我觉得我自己也需要被神，我自己如果都没有被神感动了，在我怎么有能力就是再去神透过再去服侍其他人？如果自己都没有见证的话，所以我就到前面去。然后我觉得很奇妙是。当我来到神面前，我先跟神认罪悔改，我说神啊，我信，但我信不足，我真的信不足，我希望你能够来医治我心。我不希望你就是医治我的喉咙，我希望你先医治我的心，让我那个对神的火热先重新的点燃起来。然后我才在想这句话的时候，突然小杨姐就跑到后面，然后就为我按手祷告。他只说了一句话，他只说你要以这个谦卑，然后还有真理当做带子束腰，然后。就是平平安安的走出去，然后可是虽然都没有打到我的内心的，虽然不是跟我，可能我在想的是我的喉咙想要得医治，我希望可以重新被神触摸到。可是当小杨姐按手在我身上的时候，我觉得不是说我们祷告什么，是神的运行，我就开始觉得很温暖，我就觉得身体有一股很温暖，然后就是流传在我的生命中间，然后是很清楚、很明显的，你身体可以感受到，你就是感受到有神的爱就是临到你，然后你觉得整个人很温暖，然后很舒服，然后就很自然而然就开始哭，然后就一直哭，就是觉得对我而言，就是哭是一个很释放的事情，所以我还蛮喜欢哭的，所以就鼓励弟兄姐妹，只是牧师做婚纱的时候，赶快到前面哭一哭。感谢主，我们在这开始真的要追求我们的神，所以牧师在这个地方也跟弟兄姊妹分享说。当你在每一次的聚会，你特别有经历到神的作为，对你来讲，就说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经历的话，我鼓励你可以主动的告诉牧师，好不好？让我们每一个礼拜在聚会前，我们都可以让你能够来分享神的作为，诉说他的美德，这奇妙的见证，也能够让弟兄姊妹他能够知道，我们所信的神是一位又真又活的神。Amen。跟你旁边人说，我们信的神是又真又活的神。我们信的神是又真又活的神。Amen。翻到你的周报第一页，今天早上我要跟大家谈到一个主题，叫做属灵征战中得胜。基督徒每一天都要面对属灵征战，是没有人能够逃脱的，除非我们离开地球的表面，回到天家。在天家这个地方，它是完全没有所谓的征战的，因为那里是得胜之人的所在。Amen。那什么是属灵征战呢？属灵征战，它是指属灵界的征战。这就如同圣经以弗所书6章12节所说的，因我们并不是以属血气的征战，乃是以执政掌权的管辖这幽暗世界的，以及天空属灵气的恶魔征战。而这一处经文，它很清楚地谈到，我们征战的对象不是属血气的，而是属灵气的恶魔。这一个属血气的，它是看得见的；而属灵气的恶魔，它是看不见的。表示说，有一些发生的事，绝不是偶发事件，是有邪灵的攻击作为存在。而邪灵它最终的目的是要你害怕，跟我说害怕。师母她这一个月来在家里上下楼梯连续跌倒了2次。第一次跌倒时，她脚的扭伤都还没好，又来一次。第一次可以说是不小心，那第2次就不是这么单纯的啦。而且都摔在同一个地方，好像有一只无影脚，这是很典型的属灵征战。所以要多为到牧师、师母一家来祷告。难道师母因为这样的害怕就不走路了吗？或者是他不敢再从这个跌倒的地方来经过，还是让牧师来背着他上下楼梯？那这样子我的压力就太大了。不是的。
跌倒后还是要再站立起来。当我们每一个人，我们都会跌倒，我们都会遇到这一个属灵的征战。当你在跌倒的时候，你站起来，你要捡到东西，跟你旁边人说要捡到东西。所谓捡到东西，就是说为什么你会跌倒？这个捡到东西就是学到功课，这个功课就是要有危机意识，一定要更加的警醒祷告。跟我说警醒祷告。警醒祷告。师母她跌倒后过几天，她就心里有所感了。用基比喻，她跟我分享说怕等秋滚点豆用。什么是怕等秋滚点豆用呢？这个俚语它的意思就是越挫越勇。跟我说越挫越勇。越挫越勇。而且师母她跟我分享说很特别，她说第二次虽然她在跌倒了，但是跌倒过反而她的脚比之前没有跌倒变得更好了因为表示说虽然有属灵征战但是也有神的美意，因为所以这一切都有神的美意在。弟兄姊妹，你知道吗？邪灵攻击人最厉害的武器是什么吗？邪灵攻击人最厉害的武器就是让人产生惧怕。再跟我说惧怕。惧怕。有没有人会怕狗的？有没有？怕狗。我们红玉在举手他会怕狗。我们家的子女只要会动的都会怕，只有人不会怕而已会动的都会怕。所以我要告诉弟兄姊妹，当你越怕狗，狗就会越会找你。有专家研究说，狗会闻到人惧怕的味道，而进一步的来攻击你。其实狗是怕人的，不是人怕狗。邪灵也是一样，不是你怕邪灵，应该是邪灵要怕你当一个人行在黑暗中，邪灵他也会闻到这一个对方犯罪的味道，而进一步的来攻击你为什么他会闻到犯罪的味道？因为他找到你生命的破口。跟我说破口。当我们行在这一个光明当中，我们行在真理当中，魔鬼他是看到我们都会惧怕的，他不会靠近我们的。所以在彼得前书5章。第7节，我们看一下第7节好不好？应该是第7节。我突然间想到了，有时候在讲道的时候给圣灵空间，想到了一些经文，我们就来翻。彼得前书5章第7节。新约340。是不是务要谨守警醒？是不是？对。好，来。第8节。第7还是第8？第8。彼得前书5章第8节，来，我们一起来读来。务要谨守警醒，因为你们的仇敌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游行，寻找可吞吃的人。这处经文他说，务要谨守警醒，因为你们的仇敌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游行，寻找可吞吃的人。所以魔鬼他是闻到人犯罪的味道。当一个人他行在黑暗当中，因为魔鬼他是属黑暗的，所以你们是同质性的，魔鬼他就会来找你魔鬼就是要找这种特别是基督徒他犯罪的所以我们必须要能够知道魔鬼他的一个伎俩。我要告诉弟兄姊妹，现实环境中最大的征战是什么？最大的征战就是面对人的问题。跟我说人的问题。我常常听到有一些人他在职场或者在教会他说我好不喜欢他每次我看到他都觉得很不开心。没关系，山不转路转，路不转怎样？人转，老子不干了，老子不再去了。人就试图的想要改变环境。你说人可以改变环境吗？人是不能够改变环境的，为什么不能呢？当你改变环境的时候，问题有没有解决没有。你只是逃避那个环境，逃避现状。而且这个问题它是还在的，而真正要改变的是你面对环境的态度。逃离环境不是解决问题的最好方法。有一位年轻的妈妈，她面对无趣的婚姻，最后她选择了离婚，之后又再进入一个新的婚姻，她又选择了离婚。
教会的生活也是一样，没有完美的教会。跟你旁边人说，没有完美的教会。没有完美的教会。我曾经跟弟兄姊妹讲过这样子的一个故事，有一个人他一直想要寻找一个完美的教会，他非常努力的找，很认真的找，日以继夜的找。有一天终于让他找到了，等到他找到以后，这一间教会就不再完美了。为什么呢？因为人不完美。本来教会很完美，你去以后就不完美了。所以弟兄姊妹，没有完美的教会，只有完美的神。有人说我去到教会，说我告诉你，哇，真道教会好赞哦，知道吗？没有很赞的教会，只有很赞的神。哦，因为我们人真的，我们需要仰望主，我们承认我们生命当中的不足，但是我们相信我们的神他是富足的。哦，他会来帮助我们。Amen。我们来看征战的对象。哦，第一个对象就是自己，跟我说自己。自己。最大的敌人是谁？就是自己吗？有人说啊，他每次传福音或事工都会遇到征战，可能是生病、车祸或者诸事不顺之说啊，包括家里电器坏掉了，都是魔鬼攻击。我要告诉弟兄姊妹，事工遇到攻击是有的，传福音遇到攻击也是有的，但不全然都是魔鬼的攻击。这是需要我们清楚的查验，否则我们无形当中一直谈到魔鬼的这一个力量。哦，魔鬼他攻击我们的能力啊！哦，你这样子的话谈多了，等是在高举魔鬼啊。Amen。上个礼拜天下午，我们宜兰分堂第一次的成立感恩聚会，我们音响一直出问题，有没有？哦，麦克风的声音啊是断断续续的，有时候有声音，有时候没声音，哦，非常的困难。到最后啊，我心里说啊，干脆就不用了。哦，怎么没有想说要用有线的呢？哦，有线的就没有这样子的问题啊。而且啊，人是感觉的动物啊，我感觉上好像有那种属灵的一些征战的作为啊。之后啊，结束以后，我们深入了解才知道。是无线发射器的问题啊！只要将无线的发射器啊，我们把它移位，所以我们礼拜五啊，前天我们请音响公司人过来，我们就把这一台发射器放在我们讲台的旁边，在 keyboard 的旁边啊。哦，那另外一台的话，就把它用到上面来，看得比较清楚，而且比较不会被挡。那这样子的声音的问题就解决了。另外，它还有一个做法，就是把频率把它加强，哦，变成一个高频的，那个接收高频啊，就比较不会有断断续续的情形啊。有时候每一件事情，我们都把它归属为属灵征战。魔鬼啊，他会跟上帝说啊，代志啊，玩弄啊，这个不是我啊，这个不是我哦，所以我们都把这一些的事情啊，我们都推给魔鬼啊。魔鬼他说他很冤枉啊，弟兄姊妹。假使啊，真的是在侍奉中，或者是传福音中，哦，你被魔鬼攻击啊，那牧师就要恭喜你啊，跟你旁边人说恭喜你啊，因为你的侍奉威胁到他，千万不要因为征战攻击的发生啊，而停止你的侍奉，这就是魔鬼攻击的最终的伎俩。记得，圣灵是与你同行的，因为在你里面的比那在世界上的更大，就是。内住的圣灵，我们的神他是与你同在的。有一天主日后，牧师就问小明说：“最近你来主日的时间好像都比较晚，是不是什么事情把你耽搁了呢？”小明他就回答说：“最近每到主日都有一些的征战，梦到自己已经到教会来参加主日聚会了，但有好几次醒来都让我吓一跳，自己却还在床上。”弟兄姊妹。你说这是征战吗？这不是征战，这是在耍小聪明，跟自己的惰性还有坏习惯在征战。哦，跟那一条棉被啊，会非常温暖的棉被啊。哦，我们常常听到这个用词就是天人交战。哦，这是一个天人交战。哦，表示说你的习惯会赖床的，你必须要能够来改变。哦，所以征战的对象就是属自己。再来，第二个征战的对象就是魔鬼。跟我说魔鬼，也就是邪灵。记不记得耶稣他平静烽火海的这一个例子啊？
有一次，耶稣和门徒他在一艘船上，忽然这一个海上起了这一个暴风啊，甚至船它被波浪掩盖。耶稣他那时候在做什么？他在睡觉。他真的睡着了吗？耶稣没有睡着。门徒来叫醒了耶稣说：“主啊，救我们，我们丧命了。”之后耶稣怎样回答门徒呢？我们来看这一处经文，马太福音8章26节，翻到马太福音8章26节。好，我们来看这一处的经文。好，翻到我们一起来读来。耶稣说：“你们这小信的人啊，为什么胆怯呢？”于是起来斥责风和海，风和海就大大的平静了。阿门。阿门。其实当我们在读这一节圣经的时候，你会觉得很奇怪呢。为什么耶稣啊，这个风和海这样子的翻腾啊，而且要把船掩盖的？耶稣要用斥责的，他应该说用命令的。还是说用祷告的求风和海停止啊？当然，耶稣他是神他是神的儿子啊。这一个斥责啊，我们常常在祷告为人释放、为人赶鬼的时候，我们才会用斥责这2个字啊，表示说啊，耶稣他看到这一个风和海这样子翻腾啊，它是有邪灵的工作存在的。而当你读到这个下文的时候，有时候读圣经啊，你要看上下文。在下文28节后面他说啊，耶稣平静风和海，他就渡到哪里？加大拉的地方，那里有2个鬼附的人。他说他们从魂灵里出来，迎着他极其凶猛甚至啊，没有人能够经过那一条路。之后，鬼就央求耶稣说：“若把我们赶出去啊，就打发我们进入猪群吧。”所以猪那时候有几头啊？圣经记载是有2000头，2000头啊。所以这一个邪灵它是群啊，它的名字叫群等于是有几千的鬼就进入了猪群，闯下山崖，掉下海里，淹死了。原来啊，他知道耶稣啊跟门徒啊，就是要去到这一个地方，他特别兴风作浪，有没有？有时候邪灵啊，他就让你产生恐惧啊，你不敢再贸然的往前啊，所以就是兴风作浪，不要让耶稣跟门徒啊去到这一个地方啊，对不对？所以当我们遇到有一些邪灵工作的时候啊，真的我们不用害怕，就如同牧师所说的，你的服事是有果效的，你的服事是有能力的因为魔鬼啊，他知道是周燕君是乔西啊，听到他的名字啊就觉得会威胁到他们所以你是可以威胁到这一个灵界的 ，Amen。所以我们应该要刚强壮胆。再来，我们来了解征战的权柄。我们来读路加福音10章19节。路加福音10章19节。路加福音10章19节。新约96页有没有看到呢？有。好，翻到我们一起来读来。我已经给你们权柄，可以践踏蛇和蝎子，又胜过仇敌一切的能力，断没有什么能害你们。阿门。谁给我们权柄？耶稣。耶稣他已经给我们权柄，给这个权柄，他可以做什么呢？可以践踏和蝎子、蛇、蝎子，又胜过仇敌一切的能力。无论是小鬼，无论是大鬼，我们都能够胜过他们。他说：“断没有什么能够害你们，断没有什么能够害你们。”所以我们基督徒必须要知道，你是有权柄的。当你看到这一些的作为，你可以奉主的名，能够来赶鬼的。刚刚牧师带大家读那段经文，就是马可福音16章17节所说的：“信的人怎样，必有神迹随着他们。”就是奉主的名怎样赶鬼，说新方言 ，Amen。而且真道教会是一个对圣灵开放的教会，
每一个人都领受了这一个方言啊，所以当我们在说新方言的时候，它是很有能力的啊。Amen。断没有什么能够害你们的。我们再来读一处经文，马太福音18章18到19节。马太福音18章18到19节。我们应该要多翻一些经文。新约26页。因为有弟兄姊妹跟我建议多翻一些经文。因为很多牧者他在讲道的时候我把它算过头到尾的经文有三四十处3、40处的话，可能读到晚的时候，这一些可能要读15分钟所以我不断的精益求精如何是最好的不是都一直在翻经，我一定会适量的翻我们一起来读来。我实在告诉你们，凡你们在地上所捆绑的，在天上也要捆绑；凡你们在地上所释放的，在天上也要释放。我又告诉你们，若是你们中间有2个人在地上同心合意的求什么事，我在天上的父必为他们成全。阿们。Amen。我们再来读一次好不好？这边有一个你们，对不对？我是在告诉你们，然后这个你们你就每两个好不好？你为对面来读读他的名字可以吗？好，来1、2、3，来。我是在告诉弟兄姊妹，凡你们在地上有捆绑的，在天上也要捆绑；凡弟兄姊妹在地上所释放的，在天上也要释放。我要告诉弟兄姊妹，若是你们中间有2个人在地上同心合意的求什么，我在天上的父必为他们成全。对不对？太棒了！你看这一处经文就说耶稣他给我们权柄我们可以捆绑的，而且我们又可以释放的。很多的牧者他在分享这一处经文，他都说这是我们属灵的2把钥匙。就是说从主而来的，让我们领受这个2把钥匙，我们可以捆绑的，在地上所捆绑的，在天上也要捆绑；在地上所释放的，在天上也要释放。Amen。所以你相信吗？阿们。所以我们的主他已经把这一个属灵的权柄，他都已经赐给你了。我听过有一个很特别的故事，他谈到马戏团要训练一头小象。当马戏团要训练这一头小象，他会表演的时候，他会怎么做呢？他会用一条铁链绑住这一个小象的左前脚。刚开始今天假如说你是这一头象的话，原本你是很自由的，突然间你的左前脚被链子把它绑起来，一个插栓就是固定在一个地方，你会怎么做呢？你一定会怎样？浑身的不舒服因此你就想要把它扯开，而这一头小象也是一样，它被这一条铁链拴住限制它的行动自由它因此它觉得很不舒服，它一直要挣扎，所以小象它就很用力的想要扯，把它扯开，拼命的扯，但始终还是无法挣脱这锁链。日子1个礼拜它还是不放弃，1个月它还是不放弃，3个月他还是不放弃到最后事实证明他是没有能力可以挣脱这一条锁链的。到最后他怎样？到最后小象就放弃了。等到这一头小象它慢慢的长成中象，长成大象以后还是这一条铁链拴住它。在小象它的认知里面，我已经没有能力可以挣脱这一条锁链了。但是他没有发现，他目前的身份是大象，他不是小象。而大象它可以扯可能1000公斤的这一个重量的东西可能以前的小象只能够扯100公斤所以他发现他的能力已经是不一样的弟兄姊妹，你是一只大象，跟你旁边人说你是大象。当然你是上帝用他的形象和样式所造的。我的意思就是说，你是大象，你是有能力的，你可以挣脱这一个锁链，甚至你可以帮助人能够来挣脱这一条锁链的。
很多人他在他的认知里面，就跟这一只小象一样，我是没有能力的，只有某某人有能力，可能是小孩有能力，可能是我们执事有能力，我们的同工有能力，我什么都不是啊，所以我一定是没有能力的。有时候你的话语的宣告，你就说服你自己，你就是这样子的一个人。Amen。弟兄姊妹，我们每一个人啊，上帝他都已经给我们权柄能力啊。Amen。我们可以践踏蛇和蝎子，没有人能够害我们。Amen。而且我们的主也赐给我们这一个属灵的2把钥匙，赐给我们这一个捆绑跟释放的钥匙。Amen。再来我们看第3点。最后属灵征战得胜的秘诀，我大约列出有4点。第1点就是连结与基督，跟我说连结与基督。连结与基督。什么是连结与基督呢？就是持守灵修，跟我说持守灵修。持守灵修。牧师在这个地方想了解一下，礼拜天是安息日，有一些人他连灵修他都安息了啊。所以我要知道一下，你礼拜天起来的话，来到教会到现在，你有灵修的情况为什么？有灵修的，所以大部分都把今天当作安息日了，连灵修都安息了，所以我们的灵修没有分什么，平常你假如说事情很多有一些人事情很多他会把灵修的这一块就排除了。我们都知道马丁路德，对不对？马丁路德他讲过一句话，他说他每天要做的事情这么多，如果他没有亲近神与神灵修的话，我事情怎么能做得完呢？这就是他的信念。而我们一般很多基督徒的信念是这样子，我每天要做的事情这么多了，我再灵修的话，我事情怎么做得完呢？有没有2种不同的一个价值观啊？所以我们的价值观，我们一定要先改变。我们一早起来，我们就是你有一个内视的，你跟神就是说最熟悉的一个环境，你跟神在那边约会，在内视里面约会。所以我们需要每一个人真的，我们都要看重。所以刚刚举手的只有3个4个所以我希望每一个人都悔改，跟你旁边人说你要悔改。真的就说灵修是我们的本分，这是一个本分。为什么教会有时候这个灵修不是讲过了吗？牧师有讲灵修因为知道归知道，还是做不到，做不到就要继续讲，讲到做到为止所以我们需要有一些的真理的部分，你不只是听进去了，你刻在心板上，而且要行出来重点的话，你就是要把它行出来。Amen。为什么我们连结于基督这么重要呢？你知道征战的原文是什么？征战的原文就是摔跤。有没有看到这一个日本的摔跤？有没有？我从来不看的，只是刚好转一转，刚好过去了。摔倒好猛。不晓得是真摔还是假摔。总而言之就是摔跤，甚至还戴着面具的很酷这样子，很神秘重点的话，我要讲的是摔跤需要什么？需要有力量。跟我说有力量。而且摔跤要有技巧，4两拨千斤你怎样摔对不对？搞不好你要摔直你就摔不过去了所以我们需要有力量因此你需要怎么样锻炼够力的属灵肌肉？跟我说锻炼属灵肌肉。锻炼属灵肌肉。要怎么锻炼呢？我们需要连结于基督当你没有连结于基督的时候，你要如何锻炼你的属灵肌肉呢？你假如说没有连结于基督的话，我告诉你，你身上都是肥肉不是那个什么肌肉不是肌肉肌肉一天要喷3次这个是肌肉，我们需要有属灵的肌肉属灵的肌肉是需要能够付代价的。Amen。我们来读以弗所书6章第10节在周报上我们列出来，我们一起来读来。你们要靠着主，依赖他的大能大力，做刚强的人。你们要靠着主，
依赖他的大能大力，做刚强的人。主的大能大力是什么呢？当耶稣复活升天的时候啊，你看他早就应许啊，就是说这一个圣灵保惠师啊，他会与我们同在的，他应许圣灵下来。所以我这个依赖他的大能大力啊，就是长时间的这个圣灵里的祷告。所以我们每一天啊，我们起来，我们需要跟主啊有一个很好的连接，依赖他的大能大力啊，我们做什么人？做刚强的人。弟兄姊妹，我再问一下，我再了解一下，一个礼拜灵修一次的，请举手。只有灵修一次的，一个礼拜。主啊，求你来监察我们，我们要对主说真话。一个礼拜你灵修一次的，请举手。然后一个礼拜有灵修6天的，请举手。灵修5天的，4天的。灵修5天的是不是有周休2日的？一个礼拜你只灵修1天的有没有？只单灵修1次而已。我再知道一下，一个礼拜你只3餐的谢饭祷告而已。所以你看文清，还有你要礼拜5来参加祷告会啊，所以礼拜5还有参加祷告会啊，所以弟兄姊妹。所以我们需要能够浸泡在圣灵的同在里面。为什么我们要连接于基督啊？我们不只是操练啊，我们有一个属灵的这一个肌肉啊。你要成为一个刚强的人。当我们浸泡在圣灵同在啊，既然有圣灵同在，你说魔鬼的话，他会来找你吗？魔鬼他都吓死你了啊，他怎么会找你呢？你懂意思吗？所以我们每一个人，我们需要真的每一天啊，我们能够有一段时间，我们是亲近神的，最好亲近神的。我觉得说，我们都不要有借口。有一些人说：“哎呦，我怎样，我怎样。”我觉得做什么事情，你不要为自己找借口。你一早起来，你有孩子的，像师母啊，子琳在睡觉，很早就起来在那里祷告，跪着祷告。我们就是有一个房间，不会吵到他们。有一次师母在楼下祷告，那时候我还在睡觉，他很早就起来，全部整间因为子琳之后会说，子琳，你刚才有没有听到妈妈祷告？完全都没听到，你小孩子听得到，但是我就听得到。所以我们起来，我们不要影响到我们的家人。找到一个地方，你就是先亲近神，而且你会想说，要不要先刷牙？或者先洗脸，一定要先刷牙洗脸，懂我意思吗？甚至我认识一个安提阿教会，有没有听过安提阿教会？安提阿教会的都是穿军装的，有没有？那一个牧师啊，你看他这样子，当然他有很多负面的对他的评价，但是他也有一些很正面的评价。他每一天他都穿西装，然后来跟神报告。就是来亲近神我就说有没有错？没有错，这是他的领受你不一定要穿西装，你也可以穿睡袍，可以旁边的时候可以穿睡袍。所以我觉得你要把神摆在第一位啊。你每一天你做事更有果效，而且你会有秩序在。你都没有把神摆在第一位啊！我不行我只能够在车上我听一听那个什么圣经或者我去那个上班的地方我找个机会看圣经我觉得这个都不是理由。一早起来，你要把最好的献给神，最好的就是在早上的那一段时间。我跟师母讲我说这是我们每一个人的经历当一个服侍者你可以做一个研究。当你有用大量的祷告预备自己，跟完全都依靠自己，你连祷告什么都没有，你来评估这2个服事有什么不一样？我讲差别非常的大，而且你会看到神的作为，而且我们谦卑自己，真的，我们就是跪在神的面前，
就跪在神面前，有没有？我们也很多同工去那个韩国啊，韩国那个祷告洞啊，你看韩国人他是怎么祷告？韩国人在坟墓那里啊，呼喊许啊许啊，我不晓得我这怎么讲，我不晓得。反正就是呼喊，听起来就像主啊主啊，很大声的在那边呼喊。所以你看韩国的教会，它会复兴啊，它的元素啊，就是基督徒的那一种对主的渴慕啊，渴慕到什么程度呢？我曾经讲过一个故事啊，虽然听起来像笑话，但这个是真的。他们说啊，在祷告山啊，一些树木啊都不见了。为什么树木都不见了？因为他们祷告很渴慕啊，他们抓住树木啊，主啊，主啊，主啊，然后整棵就把它拔下来了。到底是不是真的？所以这个还是要求证一下，真的这个是要求证。所以有些人他就不了解，你怎么树都不见，有的树一个洞一个洞一个洞这样子啊？原来他们祷告到这样子的一个迫切啊，牧师不是讲笑话啦。这个是非常真实的啊！有没有听过苏格拉底啊？苏格拉底啊，他有一次啊，他要学生啊，就是每天甩手300次，1年后啊，有继续持守的只有1位，他就是苏格拉底的学生中最优秀，也是最有成就的柏拉图。因为有一些人他真的。就说没有把主的话当话，没有把老师的话当话，你要把神的话当作神话，你要把牧师在台上讲的话当作神话，而且我们去做。我常常都检查我自己到底我有没有给你们做榜样？只是要你们做，我自己没做，我的良心会不安的所以我要不断的能够调整我自己。我们希望能够改变我们整个教会的这一个属灵的氛围有没有？再来第二个秘诀就是不要给对方有打你的理由。跟我一起说，不要给对方有打你的理由。不要给对方有打你的理由。以弗所书4章27节说，也不可给魔鬼留地步，也不可给魔鬼留地步。什么是留地步呢？留地步就是你的生命出现破口，让魔鬼有机可乘，或者是说找到这一个把柄能够来攻击你。记得，圣洁是一道能力的防火墙，人非圣洁就不能得见主。所以我们一定要保持圣洁，你知道吗？当黑道我是没有当过兄弟知道吗？我是当过弟兄当黑道他要吃你的地盘，要吃了你的地盘，他一定会找到打你的理由。懂意思吗？打你的理由，他就是要吃掉你的地盘。我们基督徒也是一样，魔鬼他一直不善罢甘休他要找到打你的理由，对吧？当你打你的理由的时候有一些人他说：“哎呦，我好苦，我最近好多征战诸事不顺各样的问题哇，家里生病然后什么事好多的征战，好多的征战，神怎么会这样子呢？”弟兄姊妹，有时候我们不要怪神，我们要能够反省我们自己到底我们有没有藏在主里面当你藏在主里面你怎么会让仇敌找到打你的理由呢？我们千万不要让仇敌能够找到打你的理由。Amen。所以跟你旁边人说要保持圣洁。再来第3个秘诀就是远离征战的环境。跟我说，远离征战的环境。远离征战的环境。我们来读雅各书4章第7节，我们一起来读来。故此你们要顺服。他们都还在看，等一下。新约332页。雅各书4章第7节，看到了吗？好，我们一起来读来。故此你们要顺服神，不要抵挡魔鬼，魔鬼就必离开你们逃跑了。故此你们要怎样？顺服神，不要抵挡魔鬼，魔鬼就怎样？必离开你们逃跑了。弟兄姊妹，最好的抵挡就是远离征战的环境。
我认识有一些基督徒啊，他们都很喜欢征战，即使他们最适合住在哪里啊？住在宫庙旁，哦，可以让他们常常征战啊。有一句话说啊，知己知彼啊，才能百战百胜啊。你一定要知道自己的弱点，跟我说，知道自己的弱点。知道自己的弱点。一个对你比较敏感的人，就不要住在宫庙旁边啊。否则的话，这个征战会没完没了的，每天让你精疲力倦的，战到日月无光啊，风云变色这样子啊。哦，所以这个是我们要非常醒觉的。而一个曾经酗酒的人啊，就要远离酒精的环境啊，不然会再度被酒精捆绑啊，成为酒鬼啊。就让这个酒鬼的邪灵啊，又进到你里面去啊。一个曾经在情欲方面跌倒过的人啊，就要远离制造情欲的环境啊，不然会怎样？不然会毁了你的家。可能你过去有前科的啊，太太会就说她会原谅你，给你机会啊，但是机不可失啊，机不可失啊。哦，所以仇敌的话，他是很诡诈的。他就像拆毁一个家，拆毁一个家，就是在夫妻的关系上，哦，让他有第三者介入啊。有第三者介入的话，一般这一个家庭的话，一定是支离破碎的。哦，所以这一个就是魔鬼的诡计啊。所以我们一定要，就是说，要知道你自己的弱点，就是要远离这一个征战的环境。最后啊，第4个秘诀就是。坚定的信心，跟我说坚定的信心。坚定的信心。哦，我们每一位属乎神的人啊，属乎耶稣自己的人，我们都是应许得胜的。跟你旁边的说，你是应许得胜的。你是应许得胜的。魔鬼他是一个失败者，我们的神他是一个得胜者，他应许我们得胜。我们来读约翰一书5章4到5节，周报也列出来，我们一起来读来。因为凡从神生的，就胜过世界；使我们胜了世界的，就是我们的信心。胜过世界的是谁呢？不是那信耶稣是神儿子的吗？阿门。Amen。哇，后面这一句话好棒哦！哦，他说胜过世界的是谁呢？不是那信耶稣是神的儿子的吗？谁相信耶稣是神的儿子的？阿门。Amen。哦，我们每一个人都相信耶稣他是神的儿子。圣经中有一个很特别的人物啊，他是一个应许得胜的人。这一个人就是约伯。他面对苦难啊，是你没有办法想象的，也是你没有办法所能够承受的。有一天啊，撒旦他就对神说啊：“约伯他敬畏你啊，岂是没有原因呢？若你毁掉他一切所拥有的，约伯他必马上他会弃掉你的。”神就对撒旦说：“凡约伯他所有的都在你手中啊，只是你不可伸手能够来加害于他。”于是啊，神与撒旦之间的打赌就此展开。你看，有一天突然间啊，他家里遭受到这一个噩耗啊，哦，他7个儿子3个女儿啊，就一夕之间啊，全部啊都死掉了，而且他所有的这一个牛驴啊，所有的产业也都不见了，哦，一夕之间他化为乌有啊，而且约伯啊。你看，你人生啊，你的家里都死光光了，哦，然后只剩下他跟他太太，哦，而且你的产业也都不见了，那是多么凄惨的一件事情啊！没有人能够承受得住的啊。但是啊，剩下他的太太还是这样子的，能够逼迫他，你要持守你的纯正吗？你弃掉你的神，你去死吧，你去死呀！哦，而且约伯，他从他的头顶到脚底啊，他长痔疮啊。他人生啊，经历过这样子的一个悲惨啊，但是约伯啊，他却保守他的心啊，保守他的口，他不犯罪啊，保守他的口，他不会因为这样子他去埋怨啊，而且他抱怨神，我们神啊，你怎么对我这么不公平呢？我这样子的敬畏你，你居然让我发生了这一些事情啊！在约伯记啊，我最喜欢的经文。
不是只有在约伯记的这一个要节啊，它的要节是在约伯记42章的5到6节。我中间封了给你，现在亲眼见到你有没有？但是我最喜欢的是在约伯记19章的25节、26节。他说我知道我的救赎主活着，末了必站在地上。我这皮肉灭绝之后，我必在肉体之外得见神。你看他遇到这样子的患难，约伯他有坚定的信心说我知道我的救赎主活着，末了必站在地上。我这皮肉灭绝之后，你看他从头顶到脚底，他长痔疮啊。他说他必在肉体之外得见神。所以约伯啊，他说收取的也是耶和华，赏赐的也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怎样是应当称颂的。这就是约伯，他有一个坚定的信心啊。弟兄姊妹，你有没有一个坚定的信心啊？我也特别提到一个人，提到我们亚历士啊，他人生啊，你看他经历过这样子的一个患难，不要勾起你已经得胜了，是一个非常荣耀的。你看30几岁啊，他的先生啊生病，然后回天家，生病回天家啊，感觉上好是人生一个非常悲惨的事啊。但是啊，他有一个确信啊，以往他是在天上的，他只是提早他一步去到天上。但是神透过这一件事情啊，他却把他的家族所有人透过他，把他带到神的面前。他有一个坚定的信心啊，他不会说神啊，我才只有30几岁而已啊，你怎么让我发生这种事情啊？然后跟上帝 argue， 就不再去教会了，是这样子吗？不是的。我就是说，好像有一个约伯的信心一样。好不好？来，我们来读这一节经文，约伯记，我们把它做结束。约伯记19章25、26节，牧师不是乱扯的约伯记19章25到26节。旧约641页。19章25到26节，非常棒的经文，非常棒。所以你看，牧师啊，背得活花烂熟，很多很棒的经文啊，我都把它背下来的。好，我们一起来读来。我知道我的救赎主活着，末了必站立在地上。我这皮肉灭绝之后，我必在肉体之外得见神。阿们。有没有跟我读的一样？有没有？你看到约伯他这样子对神是有一个多大的一个信心？弟兄姊妹，我们也是一样。就说神他已经给我们那一个信心啊，我们是应许得生的。虽然好像你的目前的这个境况它不是很好，但是啊，看不到的一双手啊，我们的主他是与你同在的。Amen。他就是要我们能够胜过这一个征战，在征战的背后，他有恩典的；在征战的背后，他有祝福的。Amen。与我们的同在是比那个撒旦更多的啊！与我们同在的都是大有能力的啊！Amen。好，我们一同站立起来，我们来唱这一首诗歌。兴起为耶稣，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被神兴起。被神兴起，我们兴起是为耶稣的缘故，唯有耶稣他能够兴起我们。
我们很乐意的来服侍你们。你觉得说你征战好多的征战，就像早上张神就来找牧师，他说他感觉上就是说早上发生了不开心的事，好像让他没有办法能够很专注的祷告，这就是一个征战。我告诉他说，你跟耶稣讲说你所发生的事，求他把这一些不开心的事都挪开，把这段时间淡淡的分别归给耶稣，不再看见你不开心的事，只看见耶稣他自己，好不好？你觉得说你有很多的征战，你觉得说好像你的事情感觉上有很多的不顺，或者有很多的问题发生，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弟兄姊妹？你可以举手好不好？不用到台前好了，举手，我们可以为你来祷告。感谢主，好像没有人有这样子的征战。好，最后我们要呼召。在我们当中，就是你有病的，我们要特别为到你来祷告。当我们在唱诗歌的时候，你可以慢慢的走到台前来，我们乐意来服侍你。我们请我们祷告团友先出来，好不好？来，兴起为耶稣做主事，交给你，到底是不惧怕。
在圣灵与我们同工。当我们遇到这样子的情况的时候，你说凡呼求主名的，就必得救。主啊，我们坚定的信心，能够相信神你是与我们同在的，你是站在我们这一边的。主啊，你让你的儿女他们更加的能够运用你所赐的权柄，我们就可以践踏蛇和蝎子，是有胜过仇敌一切的能力，没有什么能够害我们的。主啊，因为征战得胜的秘诀就在于圣洁。主啊，让我们每一个人，我们都保持圣洁，每一天我